好，兔九哥又回来了哈，短短几分钟啊，兔九哥又回来了啊！欢迎大家观看啊，兔九哥爱画画啊，兔九哥解说啊，今天解说这款啊是一个龙龟哈，今天画的是一款龙龟，一个非常强势的上单英雄啊。现在韩服啊用龙龟上单打的特别多哈，兄弟们。然后今天这个速度，我看一下这个速度啊，应该是很快的速度了，应该是8倍的速度啊，8倍的速度了。所以说这款视频解说完的话，应该也是在15分钟到20分钟之间吧。有好多朋友没有看到这款视频，九哥那个直播过后啊，一直想上传到网上，但是也一直没有机会啊，重新编辑整理啊，正好赶上今天晚上人比较少啊，兔九哥就把这个龙龟作画过程跟大家说一下，然后明天一并发到网上去。这个龙龟啊，九哥后来画完之后啊，也加了很多自己的想法在里面。啊，我们看到最后的话，应该知道九哥画完这个龙龟的头和身上的盔甲之后啊，觉得啊已经够了，这个感觉已经很强烈了啊。所以说其他地方用一种虚线啊表现的手法，用虚线表现的手法，所以说看着感觉啊，最后的感觉也是非常非常好，一个非常可爱的一个英雄。其实画这个龙龟这个英雄啊，一定要给龙龟的眼神画的特别萌啊，这个萌的感觉，尤其是这种可爱类型的英雄啊，像画女英雄一样啊，一定要萌，眼神中一定要萌。画的非常快啊，这个起稿啊，兔九哥起这张稿的时候也非常快，好像应该是10分钟左右吧，就把这张稿起完了应该。这张原画应该是画了2个小时40分钟左右，也是比较短的一期视频。啊，特别可爱的一个造型已经出来了啊！龙龟这个特别可爱的造型已经出来了。兔九哥起稿啊是非常非常快的，起稿是非常非常快的。看兔九哥用线啊，有的地方重啊，有的地方轻，也是随着画随着改哈。这个邪恶小法已经上传到优酷了，大家也可以在优酷上搜索兔九哥解说，就可以找到这个小法的当时的作画视频。啊，往期视频呢，兔九哥可能那个视频长度有一点长啊，因为最开始做嘛，想做的长一点，大家看的那个能学到的东西多一点，清晰一点。但是后来有些那个水友反映啊，说兔九哥你这个视频太长了哈，好多人看不进去啊，觉得啊看一个视频需要1个多小时时间啊，很累哈。然后那个兔九哥说好吧，那个我兔九哥把那个视频决定做的短一点啊，每一个视频保证在20分钟到30分钟之间啊，这样的话大家看完之后觉得兔九哥画的好的话，自然会加兔九哥的水友群，然后再跟兔九哥要哈，说看以前详细的视频，这个也是可以的啊。所以说兔九哥近期视频啊，打算都把视频做的时间做的短一点啊，做到20分钟之间。好，我们这个眼睛啊，基本上已经画勾出来了哈，特别萌的一个眼神啊，啊，其实这个眼睛没有什么难的哈，只不过是一个椭圆形啊，一个圆形而已啊。但是为什么兔九哥画的这个感觉特别萌呢？因为你们画画我不了解哈，不了解有多少人在学画画的啊。画画的时候你们老师有没有教过你们，就是画每一笔下去的时候都要投入自己的感情，只有你投入自己的感情，你对自己的画产生了感情，你才会创作出有感情的东西。如果说你画这个东西连你自己都打不动不了的话，你也没有办法去打动别人。啊，把这个暗影画一下，让这个脸凸显一下。好，我们继续画哈，继续勾线。
一般起稿起到这种程度的时候，兔九哥就已经用线再去找这整个形体了。虽然说在找线的过程中啊，也是逐渐的在改，逐步的在改，但是啊，已经这个程度啊，已经可以完全被我把控住了。这种情况下，我就可以用线，用实线去勾了。如果说我不确定的线，如果这个时候我还不确定的线，我会用中等力度啊，压上一条浅浅的线条，只有我自己能看到啊，我觉得这块应该这样做。然后其他我肯定的地方，我就压上一笔实线，压上一笔实线，就不要去改了，这也是兔九哥画画的技巧。这个位置啊，兔九哥刚刚画错了啊，线条画歪了，然后我就先放在那儿，不去管它啊。等整体画完了之后，我看我画那个画错的那个地方，能有什么改进的方法去补救它，然后我到时候再去想办法补救。啊，给这个机器人啊，小龙龟的面部啊，画一些裂痕哈，让它有一种久经沙场哈，久经沙场的感觉。毕竟这个英雄啊，他在地上滚来滚去啊，身上难免会磕到一些磕碰碰啊，有一些裂痕。啊，这个绘画速度非常快，调完之后这个绘画速度非常快。啊，我们把这个脖子的暗影压一下，当时这个整个的头的感觉就已经全部都出来了，凸显出来了。啊，兔九哥涂面的方法有很多种啊，有的时候涂的是死面，啊，把整个画面那个块涂的特别死。有的时候像这种啊带缝隙的这种透气感啊，这都是一些小技巧。你把面涂的特别死啊，它会往后去啊，画面感会往后去。你带有透气感的话，画面感会往前来。所以说我一般画画的时候啊，离我近的我一般选择的用那个都是用这种透气的方法去画。就一些暗部啊，我喜欢涂的比较死，但有的暗部啊涂的特别死啊，它显得不透气啊，也会给人一种感觉很压抑的感觉啊。这个也需要大家在作画过程中啊，随时调整，看你画面的需要。这个小龙龟的金属感呢，兔九哥用一支铅笔表现它的金属感呢，后来表现的特别好啊。大家可以看到最后啊，看到这个质感啊，这个质感已经完全都画出来了。这种金属的小龙龟的小质感，也是非常帅的一期。看这种切面的线条啊，是表现金属感最好的方法啊。用几个面叠加到一起啊，产生那种层次感啊，只有金属才会有这种感觉啊。这个我打算把这块画成一个裂痕哈，让它裂痕多一点。非常坚硬的一种金属感哈。这个时候兔九哥也展示了一把用两只手同时画画的技巧哈，啊，因为在当时啊，在直播哈，兔九哥也是跟那个大家承诺过，兔九哥画画从来不用橡皮，所以说也就没有坚持用两只手画，怕一旦画错了收不了场啊，被水友们喷啊，怕兔九哥收不了场啊，怕画错，所以说还是稳妥一些，用一个手，用兔九哥最拿手的右手去画画。啊，这个小龙龟的质感现在已经逐渐出来了。喜欢兔九哥画画的兄弟们可以点一波关注，每天晚上关注全民 TV 第一画师兔九哥爱画画直播间啊，每天晚上7点，兔九哥会准时画一张英雄联盟的人物的一张像，每天一张，基本上不是特别难的画，基本上是1天1张，因为兔九哥画画的时间呢，基本上是保证在一张画3个小时左右。像简单一点，像小龟这样的简单一点的英雄啊，就可能2个小时多一点。难一点的就3个小时，要是特别复杂的那种英雄
啊，有可能画4个小时到5个小时之间。啊，从兔九哥开播到现在啊，唯一一张5个小时的英雄就是金克斯了。因为金克斯那个英雄的武器啊、透视啊，还有身上装备啊比较复杂，啊，兔九哥画的时间比较久了一点。啊，德玛那张和冰鸟那一期啊，都是4个小时左右，剩其他的都是3个小时。龙龟和凯南是比较简单的一期啊，因为画了2个小时左右。好，这个质感看这个金属的质感，这个切面感已经完全都出来了。这是用全部都是用线条控制的，全部都是用线条控制的。其实线条画线这个东西很有讲究的，有的地方圆润，有的地方硬，啊，它表现的质感也是不一样的。啊，这是波比啊，波比雷克赛啊，写轮眼阿木姆啊，金克斯，这个是瞎提莫啊，瞎提莫，健美教练蒙多啊，德玛西亚之力，小法师啊，写个小法师，这个是这一期的龙龟，啊，谢谢这个骚年不骚的66666。啊，这期视频非常短，非常短，因为兔九哥这期画的时候，直播的时候啊，时间也比较短，2个多小时就基本上结束了。好，我们把身上的盔甲一画，然后整个面一切。这个时间还长吗？这个时间2个小时啊，已经很快了。像你这种画原画手稿啊，画到这个精细度的，画2个小时已经非常快了。最重要的啊是它这个我画的时候不用橡皮哈。啊，这个时候跟大家说了一下，我当时如果我心里啊，要是心情很不好的时候，画的东西是一种什么样的东西啊？就是一种脸比较阴沉的感觉的东西啊。这个画也是根据人的心情啊，根据人的心情不同，然后画出来的感觉也是不一样的。钢铁护盾啊，这个感觉像钢铁护盾啊。看九哥用线条切这个面哈，这种金属的感觉哈，只有用这种切面式的线条才能表现出来。如果说你用一种特别圆润的线条，你是表现不出来这种质感的。看我们画一个刀口哈，久经沙场的刀口。看这个小龟受了很多伤哈。它的盔甲已经残破不堪了哈，这叫比较旧的一个盔甲哈。多画一些裂纹，九哥把它多画一些裂纹啊，看着非常爽啊。这种金属的质感哈，表现的淋漓尽致啊，淋漓尽致。啊，这个兄弟，如果你喜欢看兔九哥画画，你可以上优酷搜索“兔九哥解说”，你会看到兔九哥往期的视频，往期的作画视频，网上都有的。今天晚上再发2期视频的话，应该是网上应该有7期视频左右了。兔九哥每天晚上在全民 TV 兔九哥爱画画直播间7点准时开播，每天一张英雄。
有兴趣的兄弟们可以点一波关注，或者加一下兔九哥的水友群83053052。兔九哥觉得这个画画到这儿就已经非常完美了，所以说外边的线呢，我只用线去表现，用线去表现这种虚实感，增加这个画面的虚实感。好，我们把这个线继续勾一下，把这个身上画一些纹理增强它的这个整体感觉，这期视频基本上也就快结束了兔九哥把这个小龟的边缘线画成这种效果再加上整个头和胸部的对比让这个效果显得特别好，一种虚幻的效果而且还不失中间的那些细节这个效果也是兔九哥觉得比较满意的做的比较满意的一期。但是现在看着整个这个小龟的右腿左脚它站在那个前面的那个脚有点单薄所以说兔九哥的打算在下面加点东西让它能站得住一些所以说兔九哥在下面果断了写了4个英文字母至于什么英文字母呢，大家可以看一下没错有的朋友可能猜到了没错FUCK 没错，就是这个单词我们把它上一点调子，让它站得住一些，让这个小龟更显个性好，这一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谢谢兄弟们观看。